大家好，这里是东莞市利安达环境科技有限公司。今天我们和大家讨论一个话题，那就是这种空气净化消毒机是否能够有效的缓解一些过敏症状。现如今呢，空气质量影响了人们的身体健康，特别是一些过敏人群，很容易引起一些过敏症状，比如说这种咳嗽啊、打喷嚏啊、全身的瘙痒等。那在这里呢，我要明确的告诉大家，这些空气净化消毒机呢，它们是能够有效的缓解这些过敏症状的。原因有3点第一点呢，就是它们能够去除掉空气中的这种过敏源。那么常见的空气中的过敏源呢，主要有这种花粉啊、这种灰尘啊、和宠物的毛发等。这种空气净化消毒机呢，现在采用的就是一些高效的过滤器，比如说这种 IgG-PA 过滤器，它能够99%以上的有效的过滤掉这些颗粒的过敏源，从而为我们提供一个清新的空气环境，能够有效的缓解这些过敏症状和它的这个发生的频率。第二点呢，就是说这种空气净化消毒机呢，它能够杀菌消毒。那么常见的家用的这种空气净化机呢，可能没有这些功能，但是这种医用的空气净化消毒机呢，它是有这种杀菌消毒的功能的。我们都采用这种紫外线呢、负离子技术的，可以净化空气，去除掉空气中的细菌、病毒，能够提供一个更加安全的这种呼吸环境，从而有效的减缓这种过敏症状。第3点呢，就是说它能够维持一个适宜的空气湿度。那现在的一些空气净化消毒器呢，它有一个加湿的功能，通过调节这种室内的这种湿度让它们呢维持在一个适宜的范围之内呢，这样呢有助于我们的这个呼吸的舒适性，然后呢也能保证我们这个皮肤还包括我们这种黏膜的健康，从而呢减少这种过敏症状的发生。通过以上的几点呢，我们可以看出呢，这种空气净化消毒机呢确实能够缓解我们这个过敏症状。谢谢大家。